为你能杀掉我吗？我是暗翼，你的神惧怕我。身负重伤的阿七为了保护梅花13，再次拿起了魔刀，而他的对手不是别人，正是7大暗影刺客之一的黑鸟。就在不久前，在夫妻2人的配合下，成功打了黑鸟一个措手不及。梅花13本以为可以就此结束战斗，却不料黑鸟不仅没死，还因此变得更为强大。你觉得你能杀死我？下方的阿七见此情景，立马挥刀而上。虽然黑鸟挡下了这一击，但阿七的目的并非如此。可刚一救下梅花13，黑鸟的腹部就亮起了白光。阿七深知这一击不能应接，于是阿七立马借力跃向高空躲在这一击。可没了着力点的阿七只能被动挨打。话音刚落，黑鸟就再次凝聚起了攻击。好在阿七很快就想到了应对之策。只见阿七先是将魔刀碎片全部送入了黑鸟的腹中，随后立马施展千仞破，被送入的碎片在这一瞬间再次爆射而出。可黑鸟却在这时露出了笑容，随后再次朝阿七冲去。原来早在黑鸟加入飞鸟门时，修炼黑鸟系秘法的他就感觉到了异常，哪怕自己手上已经是鲜血直流，但自己却感觉不到一点疼痛。黑鸟的师傅告诉他，一个门派的崛起需要有人做光明正大的事情，同样有人需要在暗中处理掉一些阻拦门派发展。就这样，黑鸟系成为了飞鸟门暗中的一把利刃。但好景不长，黑鸟系的所作所为很快就被人发现。为了不败露飞鸟门的名声，白鸟系便打算卸磨杀驴，于是便有了那场黑白两系的大战。而阿七与黑鸟的战斗也进入了白热化，感受不到疼痛的黑鸟不断向阿七发起进攻。阿七虽然也有反击，但黑鸟的无视疼痛让其不惧任何攻击，哪怕阿七将魔刀刺入了黑鸟的腹部，黑鸟也依旧毫不在意。不过这一击也让阿七发现了黑鸟的弱点。黑鸟虽然感知不到疼痛，但他却极为惧怕阳光。阿七的这一击虽然让黑鸟暴露在了阳光之下，可身为暗影刺客的他又怎能没有后手？所谓先下手为强，后下手遭殃。不等黑鸟完成变身，阿七就冲到了黑鸟面前，抓住着这一机会，阿七直接一刀斩断了黑鸟脸上的黑部。在这一刀下，黑鸟已成了强弩之末，即将走到生命的尽头。但感知不到疼痛的他还浑然不知。就当黑鸟的临死反扑要击中阿七时，黑鸟施展的黑鬼形态竟开始渐渐消散，生命即将消失的黑鸟也开始了走马灯。早在那场大战时，白鸟就曾告诉过他，黑鸟的体质只是感知不到疼痛，并非不死之身。不甘心的黑鸟又搬出了师傅曾经的话，白鸟系只是门派的门面，暗中做事的黑鸟系才是最强的。然而白鸟接下来的话却彻底击碎了他内心的那道防线。如果有一天黑白不合，杀黑保白，因为世人不喜欢黑暗的东西，飞鸟门要走远，只能靠白鸟系。都是骗人的。7大暗影刺客之一的黑鸟自此彻底闭上了双眼，但危机并未就此解除。我喜欢的男人还是要我来下手啊。